大家早！今天一大早呢，出来散步，只是让大家看到我们这个小小的社群里面的油桐花已经开了这还不是很盛开的情况它马路上如果盛开的话，前面会整个都是一个雪白的。那今天早上最主要是带着女主呢，准备来去邻居家蹭咖啡喝。等一下再告诉大家是在哪里咯。Hello， 走了一大段距离，终于抵达了我的目的地。这个目的地的主人呢是恰克刘，跟我是有20年来的革命情感，也就是一起联手知足，在这荒山野岭的地方开疆辟土。那他辟建了一座乡义森林屋。这也是让我非常佩服的地方。从一个超商的老板转战到了森林里面，开了一个咖啡厅，这真的是匪夷所思，但是也很耐人寻味。我今天就要来介绍这个房子，这是乡义森林屋它的路标路口。那我现在来拍一下它的整个前景，让大家欣赏一下。他是一个蛮梦幻的一个画家吧，非常有创意的画家。今天他门还没开，那我要看看他人在不在咯。很不幸的，主人不在家，所以今天的拜访行程就没办法继续往前了。那现在只好散步走回家了。下次有空再来拜访他们吧。好了。再见了，下次见了，拜拜。